下午，周立波上传一则乘坐直升飞机的视频，并在视频里说：“我要干一件跟科比差不多的事情，坐直升飞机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你上去以后就不下来。”科比去世才不到3天时间，周立波就开始拿这件事蹭热度，把别人的痛苦建立在自己快乐之上，这是公然挑战大家的底线。一时间，网络上有不少网友开始跟周立波麻烦做个人吧，这是人说的话吗？这有对逝者的一丝敬意吗？面对网友的指责，周立波不退反进，删掉视频后，在微博发文硬刚网友。有这么一类人，你笑他说你看不起他，你哭他说你是黄鼠狼给鸡拜年，你沉默他说你心虚，你骂他说你素质低。对这类人，只能送他一只草泥马哈。这也导致一部分没有看到视频的网友觉得周立波说的没什么毛病，甚至还有不少网友在替周立波发声。有网友表示，其实周立波没有调侃科比，他只是说要做一件和科比差不多的事纪念科比。虽然他的语调我听着也奇奇怪怪，他的文案也不过是想表达别人的喜悲，不是自己的喜悲。抛开周立波人品之类的不谈，大家也没必要过分解读吧。我也实在是觉得他就算再傻，也不会在这个时候用科比的事情给自己找没趣。众所周知，周立波可以说是一位家喻户晓的明星了，海派亲口创始人，曾经的一周立波秀更是火得不行，网络上一直都有男友周立波，没有郭德纲的说法。不过周立波也是一位比较作的艺人了，此前的一些言论没少遭到网友抨击，吃奶都是农民看的，吃大蒜的怎么能和喝咖啡的在一起等等，这些言论也使其形象大打折扣。而真正让周立波人生发生转折的，却是17年在美国被捕一事。尽管最后被无罪释放，但经此一事，周立波的事业算是毁于一旦。回到后与唐爽的名誉权一案，也是闹得沸沸扬扬，曾经红极一时的王牌主持，如今只能在社交平台找存在感，也是让人唏嘘不已。